2020开始，龙婆巴巴万家在生前对今年做了哪些预言呢？世界末日。大家，我们是说书人。在影片开始之前，记得帮我订阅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那巴巴万家对2022年的预测是什么呢？根据巴巴万家的说法，他说由于2021年有许多重大事件，像是 COVID-19 或者是美国内乱 BLM 那个就是黑人被警察误杀的。对对对对，没错没错。那这样的话，好像也是有一点重大的感觉，就是那时候一点点，就是感觉好像每个人在上街抗议，然后因为那时候真的不是，要不是疫情嘛，就大家开始不能上来，搞不好会越闹越凶的感觉。所以感觉疫情其实压下了很多会爆掉的事件、战争之类的感觉。哦，疫情是拯救人类于水火之中吗？对对对对，就像香港那时候，对对，那时候也是，就是他们感觉好像要闹到一个不可开交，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好像就是有点被压下来，大家就是只能待在家里。所以我们的世界线是这样子：世界大战，或者是疫情爆发。对，然后我们最后走了疫情爆发，对，走了这一条路上。好，可以。好，那在2022年他是怎么预测的呢？未来会有许多企业家会被虚拟实境收购。就是 VR， 对对对，炒很凶的那个，就现在不是在炒那个元宇宙吗？对，就可能会有一些汽车品牌或者一些就是艾迪达或者是运动品牌那种享受的那种东西，慢慢会被一些就是虚拟实境的公司收起来，就说，我要在我的虚拟实境里面放你们的品牌这样子。对对对，我要有这些东西。哇，那个以后通通穿衣服都被人建模这样子。对对对，完全不用成本啊。对，按几个按钮就好了。对，然后他们还可以收钱。哇哇，削海了，削到爆。那他还有讲一个预言，就是讲说西伯利亚在今年的时候会发现一个流感病毒，会不会是那个 COVID-19， 然后加上那个融化的冰层解放出来的超古代的病毒，然后两个就结合在一起。但他我觉得比较像是有可能是古前的一个流行病毒，然后灭绝一些种族人，以前的其他种人类的，然后再次又出现，对对，听起来像什么僵尸片的故事。对对对对，所有的世界末日里面，我最喜欢的就是僵尸末日啊，那个大洪水了，大洪水就最无聊啊，就通通冲掉，就洗干净没了这样。对，僵尸末日才有那个可看性，你说有那种刺激感，对对对对对，然后才有那个人与人之间那个争斗的感觉，勾心斗角的感觉。下一个预言是在讲说，许多城市会面临到水资源的短缺，就会导致就是国际上的一些政治斗争。就是大家要抢水。Netflix 那个韩剧，对对对对对对，宁静海，宁静海，它就是地球上的水开始慢慢变少了，然后他们开始各国在开始找新的水源在哪里这样，然后结果找到一个病毒，然后会让人的身体充满水。对对对对，真的是吐槽点太多。但我觉得还好是，有人讲过，就地球上的水有百分之多少是从月球来的？对，从月球来的，那可能就是它上面还有剩下的这些水。那我觉得像宁静海他的讲法，可能就像是这个水搞不好是某个外星生物它制造出来的，它为了制造出更多水资源，或者是用更少的水可以让更多生物繁衍，那刚好被人类找到了，但人类没办法适应这一个东西，所以后面有一个小孩，那个小孩他可以适应在这个水里面当中，那个水不一定会杀死人，它可以让它复原它的身体。我觉得比较像是这种，就是这个东西是人类没办法驾驭的能量，但是人类想要用它，所以就会造成失控。就失控。对对对对，在他预测的下一个预言就是讲说，气温下降之后，印度造成饥荒，然后再导致蝗虫开始攻击农作物，就是有点像前阵子那个蝗虫入境那样子，到处吃这样。像那个我们之前讲那个摩西讲的那个，就是会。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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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没错。会不会那个时候也刚好就是，突然变得很冷，所以那个作物生产不了。对对对对对。然后可能就是都已经没有食物了，然后还被蝗虫抢。对。因为蝗虫原本吃的东西已经不见了。对。所以他们才要去找新的地方去吃食物，然后就发现人类，这边有肥羊通吃光光这样。因为蝗虫它就会有现象，就是它的食物越来越少之后，它反而吃更多，然后生产的更快这样。对对对对。再下一个预言是在讲说，澳大利亚和亚洲部分地区会有很多地震跟海啸，伴随着就是强烈的洪水。哇，
台湾鸡鸡。对，就像上礼拜就是突然，我记得我上礼拜在做深蹲，然后刚好就地震在健身中。对对对对对，然后我还那一天没有吃午餐，然后我一蹲起来的时候，然后饭完干架，然后突然就是头晕这样子，然后我想说，哎、现在是我贫血吗？我有这么弱吗？是我就是最近太累吗？还是怎样？结果我看人家都在慌张，哦，没有，地震，对对。哦，我跟你讲，我那时候也是刚健身完，然后我后来去上班，然后上班的时候上到一半，然后我就开始晃，然后我就想说，干，是不是我练太凶？也是贫血。对，或者是就是可能因为还没吃晚餐。然后就我就想说，干，我是不是要晕倒了？然后越来越晃了，我就想说，哦，不是，因为前面他是小晃一下，对，然后后面才慢慢变大晃特晃。然后我就看我客人却一个一个跑出去，对对对，真的是很夸张。然后就想说，会不会那种地震？我觉得算大的，就是、真的很大，真的很大，算很大的。对。那在2020之后，他还有做出哪些预言呢？像是全球饥饿将在2025年至2028年之间会全部消除。所以那个时候可能就是会有各种的科技生物科技产业啊，会不会就是今年发生的那个蝗虫，所以各国开始研究说，我们要怎么样复制基因食物，然后基因改造食品这样子。对对对，你说有点像是雪国列车里面那个蟑螂做成的蛋白棒。对对对对，也有点像。我觉得那时候其实看下来，其实好像很好吃。对对，结果看到大概那个桶子打开之后，全部都是蟑螂。对，因为它做的很像羊根的。对对对对对，看起来超好吃的，有点不行。虽然说，确实我们解决了食物短缺的问题。对啊，好不好吃呢？就是另外一回事了。对，真的，其实不要看到它的制作过程，好像可以，好像可以。对，但很多东西其实也是这样的，你不要看到制作过程，你好像觉得都可以。还有像是中国会超越美国，成为一个超级大国，这感觉就是现在进行式。嗯嗯嗯。再来，他还预测到就是极地冰层将在2033年至2045年左右开始融化，所以水平面会慢慢的上升，所以那个史前巨兽，什么南极哥吉拉，我们之前讲到的，通通跑出来。我觉得难啊，这比较难，但是可能就是会造成。我很想知道到底那个冰层下面有什么东东啊？会，对，这我也很想知道。就是，但我觉得比较多有可能是以前的一些病毒会慢慢出现。对，然后还有一个预测就是讲说，医生将能够就是做出克隆技术，然后来治愈各种疾病。就是说我需要有肝脏，我就克隆出我的身体的肝脏出来。比较像是我克隆出我的全身，然后我缺哪一个我就弄哪一个，换掉哪一个。对对对对。已经这个时间点已经到了 cyberpunk 的时间点。前阵有一部电影也是这样子，就几年前吧。然后那部电影就是说，他是一个复制人，然后在那个场所里面，他在讲说外面的世界都已经毁灭了，然后他们在想办法生存下去这样子。然后有时候会有一些人就可能被选中，他被选中说他可以到别的星球或者别的国家，我有点忘记剧情的大概内容。看过。对对对。然后后来其中主角那个负责人他发现说，其实大家都是克隆出来的一些像产品一样的东西。他可能自己的本尊，他可能有一些器官要换，或者是丧失生小孩。因为有些女生她觉得她生小孩身体会变形，所以她克隆出一个人帮她生小孩之后，然后那个人就死了，就是她就把那个克隆人杀了这样。对对对，那个小孩其实也是她的小孩没错，因为就是用她的基因做出来的，但她不用经历过那些痛苦，就觉得蛮屌的。这个电影名称我有点忘记了，那观众有知道的话可以在下面帮我留言。那再来下一个预言是在讲说，2072年左右，无产阶级的共产主义社会自然而然开始有一种共生的状态了。一直到2072年就有乌托邦了。没有，因为在没多久，它就会开始变成有点像星际大战。因为在下一个预言是在讲说，火星上面的殖民地将使就是地球变成一个核武器大国，然后他们会在2170年至2256年的时候要求独立。就是会跟地球想要有一个切割，我是我，你是你，听起来很像什么星际争霸战啊，星际大战的剧情，很厉害。那时候一个星球就是一个国家了，哇，对。那宇宙呢，会将在5079年终结啊，这样子就是这个纪元的结束，没有错。我还好久，我原本以为就是差不多这几年就可以收一收，就是尽管就是88万家在25年前就已经去世了，但很多人还是相信他的预言有一些道理在里面。可能是在比喻某些事情，不一定就是长那样子，就很像是我们讲天使那几期，有一些先知讲的预言，他们可能当时的人，或是现在，即便是现在人，我们都看不懂他在讲什么东西。对对对对对。可是有可能他的预言就是在他脑海中就是长那样嘛，因为他失明了，包括他失明了，他脑海中就长那样，他只是把他
脑海中的画面形容出来、嗯、对对，然后我们后世人在或是旁边的人在听，就自然而然会去脑补，会不会他看到某些意象就很像我们的梦境一样、嗯、就是我们会当下在梦里面会觉得一切正常，然后就是这些东西会发生这些，然后只有到醒来之后我们才开始会觉得那些怪怪的，那是什么是什么东西，会不会这些就是未来的预测、嗯、然后他就把这个东西讲出来，有点像déjà vu，对对对，他可能、嗯、因为你知道一生要睡多少的晚上，然后有多少梦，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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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他看不到东西他就只能记这些啊、嗯、对，他就讲出来，然后、哦、某几个梦就中对，也是啊。那各位观众，你们觉得龙婆八八万家他的预言真的会成真吗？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